大家好，欢迎收看我的视频。今天这支视频呢，来和大家分享一下二月的菜地以及育苗的近况。先来看看我的蚕豆吧，蚕豆现在已经大规模的进入了开花的阶段，经历了大风大雨，不止没有出现倒伏，它的开花状况还非常的良好。最近呢，我对这个蚕豆进行了一些处理，首先我给它加了一些鸡粪，在下面给它们除了一下杂草，并且把有一些新生出来的分枝打掉了，让营养来供给它们开花并且生长豆荚。事后呢，我也会再做一期详细的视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种蚕豆的一个小经验。这边是我从种子种的葱，现在已经长起来了。这边是一直在吃，一直都没有吃完的一些沙拉菜。再来看一下这边的菜地，这边呢还是以茼蒿为主，这一批茼蒿已经不知采收了多少次了，现在基本上快吃厌了，可能很快就会拔掉了。这是我种的紫色的葱头，长出来的这种葱呢做配料还可以，但是如果直接吃的话，口感不是特别好。这边是采收了一次之后就一直让它自行生长的准备留种子的茼蒿，这个茼蒿现在长得非常非常的粗壮，看上去感觉都快要长成木本的样子了，暂时还没有要开花的征兆，还在一直不停地长高，所以我给了它一个架子来帮忙它支撑一下。这边呢是种的雪豆，之前在有一集视频里面有说过，我们家是非常喜欢吃雪豆的，所以每隔一段时间呢我就会育苗一批。这一批现在已经开花了，这个白白的花后面慢慢的就会变成豆荚。这是懒人法种的，就是没有搭架子，就在里面随便插了几根杆子，然后呢这个雪豆它就会直接顺着杆子往上走。这一边呢就是前一段时间在温室里面育苗的那一批豆子，跟刚才说的那个豆子是同一个品种，同一批种子，这是刚刚育苗的。那上面一批吃完了呢，这一批时间可能差不多刚刚好就要开始结豆荚了。再来看一下卷心菜，卷心菜最近已经开始结心了，这个心捏上去已经不像之前一样的这么的松软了，是非常非常硬的那种心，就说明它其实中间已经长出很多很多层的叶子。我觉得目前来看有几个已经是可以采收了，这个菜呢就是在地里生长的时间越久越容易感染一些病虫害，像这种卷心菜呀、甘蓝啊等等的就非常容易感染蚜虫病。像我现在摸的这个，你看它外层的这个叶子翻起来就能看到很多的蚜虫在这边，就是在地里待得太久了，而且整个的这个温度和气候非常适合这个虫子的繁殖，那我又不想去给它喷药，所以通常情况下呢我就会选择早一点采收，采收下来之后就把外面的这几层全部都扔掉，然后只吃里面的这个心就可以了。现在看来这几颗长的状况还比较好，那可能会争取在这个病虫害泛滥之前要先把它们收割好。这一边呢还是茼蒿，这个茼蒿当时撒种子的时候没有想到它的发芽率会有这么高，所以这边就根本没有时间吃，没有机会吃完，就先这样长着吧，绿油油的也挺好看的。这边是种子种的芹菜，芹菜在长到这个阶段的时候呢就蓄水量比较大了，一直要保持它下面的土壤湿润，长出来的这个芹菜呢才会口感比较好，但是还是长得非常非常的慢。
现在还没有到达能够采收的一个尺寸，应该还要再过一段时间。最近就是不停的在追肥追水。这边是 beets， 这个 beets 也是多灾多难，经历了大风完全被吹倒，然后经历了这个晚上的严寒，经历了白天的高温暴晒，那现在来看呢，其实长得还不错。最近这个叶子出来的比较多，所以我在菜地里撒了一些晒干了捏碎了的蛋壳，来防止虫子去吃它的叶子。这边是之前温室里的 Kohlrabi， 就是大头菜，我之前还想说让它在这个育苗盒里多待一段时间，但是呢近期的这个温度回暖了，我又想育苗一些夏季蔬菜，所以温室里没有它的地方了。为了空出这个小 greenhouse 里面的地方，空出来一些育苗盒，所以我就把这些 Kohlrabi 直接移栽到地里去了。这块地已经经过平整，加了一些有机土，然后又加了一些肥料在里面。右边空出来的这些地方还没有种东西，这边呢还有一些没有吃完的胡萝卜。最近这个雪里红长得也挺快的，其实雪里红在这个大小的时候直接从地里拔出来吃这个新鲜的雪里红，口感是最好的。它其实现在也就是处在苗期和这个成熟期中间的一个阶段，那如果你想用来做腌菜的话呢，还可以等一段时间，等它再长大颗一些。这边也是那种中国超市买的紫色的那种洋葱头，然后也是没有吃完，然后它就发芽了，就把它埋到地里去了。那左边这些比较细的颜色比较浅的呢，是我从种子开始种的一些洋葱，它的生长也是挺慢的。那现在的话呢，看上去有点像小葱，但是你看这个间距就知道，就是我给他们留的间距生长空间还是挺大的。每一次雨后呢，这个就会出现很多的杂草，所以时不时的要清理一下。我在每一个洋葱之间给的间距大概就是一个手的一个这样的一个长度，所以希望吧，希望看看后期这个空间能够足够他们生长。这边也是添加了很多鸡粪在这边的，所以土壤的肥力还是不错的。这边是我种的那一颗黑莓，之前有做过一期视频专门和大家分享怎么样让黑莓多结果。今年呢它的新枝就是这些，然后呢这就是今年夏天的时候黑莓结果的主力军了。上面的这些呢，其实大部分都是去年冬天或者是今年春天的一些枝条。你看到我把它横向拉了之后呢，它在每一个节点上又长出了一些新枝，这些新枝呢也会是今年夏天的结果的主力军。其实现在的话呢，我有一些黑莓已经在成熟的过程中了，大概主要是因为前段时间的高温天气吧，造成它们有很多花就忽然间就开了，这些白色的都是它的花。所以今年的产量应该还是会挺不错的吧，对它有挺高的一个期待的。顺便来看一下这个无意中拍摄到的这个葡萄，它就是生长还是挺快的。今年在冬天的时候，我把它们进行了比较大的修剪，然后呢把它们按照Napa 的那种葡萄庄园的那种形式去给它横着拉了一下，以后它长出新的枝条就会往上长，这样的话我可以在上面再拉一根这样的铁丝，然后让它往上攀爬。这边是另一颗，是飓风葡萄，这颗比较小，才第二年，这是朋友送的枝条种的。每一年的春天，院子里最先开花最先长叶子的都是桃树，这个粉嫩粉嫩的颜色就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
那经过去年的修剪，经过2次喷洒这个 neem oil，今年的树的状态看起来还是很不错的，长出来的叶子都是嫩嫩的、绿绿的，暂时没有发现什么病虫害。我这边呢，在视频里看的可以看到，因为前段时间的大风，我们和邻居家接壤的这个篱笆完全倒掉了。我这边 raised bed 已经清理出来了，但是暂时呢没有办法来移植，因为要等着工人来把这个篱笆修好。很无奈，就是这个房主，我们一直联系不到他，因为他不住在这里，所以一直在等着他们的答复，要拿到他们的 permission，然后才可以去进行这个篱笆的维修，所以可能还要等一段时间。我们再回来看我们的果树，这个果树看到这个叶子，看到这个花儿，心情就会莫名的非常的开心。感觉今年的这个桃树肯定又会有挺好的一个收成。视频的最后再来跟大家更新一下我的 greenhouse 里面的育苗状况。前面的那两盒呢是两盒黄瓜，因为我现在真是迫不及待的想要去育苗一些夏季蔬菜，所以就育苗了一个黄瓜。这边是花生，这个花生是我在华人超市买的新鲜的花生，然后剥出来种的，现在里面已经长根了。红城甜瓜生长还是挺慢的，可能温度还是不太够吧。现在第三片针叶还没有长出来。这边是羊角脆，羊角脆呢，相对夏天来讲，现在长得也是挺慢的。这个小叶子就是非常非常缓慢的在往外长，但是还是在生长的过程中。这边的南瓜，这个是 butter pumpkin，表现就很优异了。这个南瓜感觉很快就要爬藤了。但是呢，我还想让它们在温室里再多待一段时间，这样天气暖和了，再把它们移植到地里去。再来看一下之前打顶过的这颗佛手瓜，自从它的顶被打掉之后呢，它就开始把营养供给给侧枝来生长，所以有很多的侧枝都窜出来了。这边还是之前的 passion fruit，百香果，长得也还不错，但是挺慢的。这个是玉米，这玉米长得是蛮好的，现在已经完全到了可以移植的高度，但是无奈我这个菜地离着篱笆很近，所以还是想等篱笆修好了之后，再把它们移植到菜地里去，就委屈它们在这里再多待一段时间。这边还是羊角脆甜瓜，这个地也没有 ready，所以它们还可以在这边再长一段时间。西红柿呢，长出第三片叶子了，所以暂时看来还是挺好的。上面这边呢，是我育苗的霉豆，紫色的霉豆，这个花是非常漂亮的，而且据说很高产。这一边呢，是另外一种南瓜。是叫做蜜本南瓜，中国的一个特产。这边呢是我重新育苗的一批玉米，因为之前的玉米感觉育苗的很成功，所以应该差不多是时候了。又大批量的做了一些育苗，现在这个玉米的根已经长出来了，可以看得到。希望等它们长到大概10厘米左右的时候，我的地已经准备好了。这两颗发芽成功的苦瓜被我移植到了稍微大一点的这种小盆里面。苦瓜可以在温室里面待很久，可能要一直待到5月、4、5月了。所以呢，给它们换个大盆，让它们可以在里面再长得大一些，再移植到地里去。这个苦瓜的品种呢是白玉苦瓜，白色的，是我第一次种，所以也很期待收获。感谢大家收看我的视频，欢迎订阅并分享我的频道。